这叫雪花花啤酒，不要钱的。前面可以拍，干嘛当时这个角度拍啊？你不能这么拍的。我有面条，我有苹果，然后再看看是要把小朋友抱下来。没啥东西。好了。来点。时间到了哈，请往外走了，请其他地方。好，各位，来，请往外走了，他也拍到了，对吧？没必要一直站这里了，换下一批游客进来了。